来来来，蘸水浇上，吃猪蹄子喽！大家好，我是乡村师叔，今天买了10个全猪蹄，个个都是鸡头巴脑。咱们尝试个新吃法，蘸水猪蹄，开整。 把这残毛先烧一烧，皮屑挑掉，烧好的猪蹄子刮洗干净了。 刮得缓练缓练的。 给猪蹄子焯个水，放上葱姜，再给点花椒、白酒，泡点黄豆，浮沫上来了，打干净了，猪蹄水焯好了，给捞出来。 猪蹄重新下锅，多来点葱姜，火加旺，炖猪蹄。汤也熬白了，黄豆下上。 现在做个蘸水，准备点桂皮、八角、鲜叶、白胡椒，给碾一下。粗辣椒面，加上一把盐、白芝麻、酱油、高度白酒、拌匀。 泼上热油，切点葱花，小米辣。 蒜末、咸菜，煮了个烂花，汤都煮了个白啊！来两勺原汤，调蘸水，把它搅匀了。好嘞，咱们的蘸水做好了，猪蹄子炖好了，出锅。哎，炖了个稀巴烂，酒倒上。 来来来，今天整了个蘸水猪蹄。哎呀，好你这爬浪爬浪的了。来来来，蘸水浇上，把它满满的。哦、酥烂脱骨，蘸一口。炖了个扒拉，俺没得胶原蛋白，没事。哎呀，口馋口馋，是吧？ 叔，来，咱们组一个，来，我吃啃着，来，酒喝上。哎呀，美！哎呀，再来一个！哎呀，这东西好吃。 我这筋都冻化了哦。嗯。来点面。哦呀，这面也好吃的很。今天这猪蹄子啊。 这蘸水是灵魂啊！嗯，哇、哦，特别香。哇、哦，哇、嗯，嗯，哇、哦。 这都是冻不冷没吃饭。嗯，现在都是冻的，一吸就下来。对，软烂软烂的。哇，今天这猪蹄子太美味了！哎呀，猪蹄都吃住了，再来口面。 嗯，好吃。哇！啊，再来口面，这面还更好吃。哇！ 哇，全是筋头巴脑，美死了！嗯，筋头巴脑冻了个浪啊！来，再吃一个。你吃这不吃，好难活。对，吃没了。哎呀，吃。